大家好，我叫帕蒂克利乌弗尔，是昌吉州富康市的一名维吾尔族幼儿园教师，从事幼儿工作已经3年了。这就是我带的班级大1班。还以为我要去大2班呢，快一点！大家好，我叫艾丽莎，这些都是我的朋友。我叫甘宇哲，我叫阿仁，我叫赵舒涵，我叫马旭科。这是我做的烤包子，我今天做的5个烤包子，这些都是我做的烤包子，做了3个烤包子。高的，最后一个。你不要吃烤包子。然后我们一起再指一下，拿着你们刚才做的烤包子呀，得到了没有？好，给我你们看，你们做的这个烤包子呀，已经做好了，我们来一起品尝一下，好不好？作为一名幼儿园教师，我每天和天真活泼的孩子们在一起，感到非常的幸福。老师再见。